最近有个网友呢，他私信我说，他说手动挡啊需要不断的关注车速，精力呢他还不能走神儿。你能够今天、明天、后天以及很多天都能够保持这种专注，但每个人他都有疏忽大意的时候啊，你一旦出错了，他就是个大问题。所以以后啊，他劝我说，你就不要再说什么手动挡有什么优点了。你说，但是这一个缺点呢，就是无论多少个优点呢，它也弥补不过来的。大家可以回味一下他说的这个有没有道理。说实在的，这番话让不懂手动挡的那些人呢，乍一听呢还蛮有道理的啊。但这个事实上呢，对合格的手动挡驾驶员来说呢，这就是在说笑，这就是个笑话，这就是典型的纸上谈兵，也暴露了这位网友压根儿他就没有开过手动挡的这种事实。我可以负责任的说，一旦出错，也绝对是自动挡出错。自动挡不是上诉就是上访。习惯了手动挡的驾驶员呢，永远呢都会比这个自动挡多一重这个保险。什么保险呢？那就是离合器。你说什么驾驶手动挡不能走神儿，单单就这一个缺点，就是多少个优点不能弥补的。这话让你说的好像自动挡驾驶员呢，就可以开着车随便走神儿似的。要不我曾经说过，不会开手动挡车的人呢，基本上是体验不到这种驾驶一辆车的这种参与感。举个例子啊，过去开手动挡车的人呢，把任何车呢都可以开着，有这个推背感。且一般超车呢都会减档迅速提速，快速超越，而自动挡呢要完成这一过程呢就慢很多。可即使自动挡再差劲、再不成熟，也有很多人为其唱赞歌因为有利益在里面呢。自动挡的不成熟更容易人为的开启产品后续升级，为这个后续利益赚钱铺平了道路。我们说句不中听的话，都自动了，都智能了，你还要人干什么？还要驾驶员干什么？中国有句老话叫心灵手巧，但你看看现在年轻人有几个人就是愿意这个动手动脚的？其实也不能怪这帮小孩不能怪孩子们，就是我们社会的这种道德观、价值观风向标，它就偏离了方向，都嫌驾驶手动挡累，但人活着不可能一点不累啊。我们要在每天的工作中、上下班就是路途中给自己提升乐趣，而手动挡正好就符合了乐趣的各项要求就是要不断的去打磨自己的操作技术。手动挡，你比如说油门、离合器的使用，它都要有一定的基础积累，才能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驾驶技术越好，你开的才能越轻松。你多看看这个高手怎么开车的，多学习一下这个手动挡汽车的这个机械原理。你通过这个原理加上这个实践，不断去尝试，带着修炼的心，这样才能开好手动挡，才能得到你梦寐以求的乐趣。手动挡的优越驾驶性与驾驶者那种体现男人灵魂风范的这种驾驶乐趣完全可以融为一体。这一点上，自动挡永远无法实现。为什么只有懂机械、懂车的驾驶员才对手动挡赞不绝口呢？原因是这些人都是明白人，你不懂的只会说手动挡在这个城市里堵堵停停能把人累死或者说呢，都什么年代了还开手动挡，手动挡必须淘汰。他就不说他自己驾驶技术不行，或者说自己这个惰性强，才开不来这个手动挡。车商为了获得更大的经济利益，大肆宣扬这个自动挡怎么好所以争先恐后的这个壮实自动挡。很多消费者，你那个智商税交的还少吗？你回过头呢还能理直气壮的说这个手动挡被淘汰了你说你可不可笑呢？再有一个就是，并不是厂家就不想造手动挡，而是说相互都是有这种依赖关系。由于多数这个新手司机不想开手动挡，对于新手来说呢，手动挡唯一的优势呢，就是购车的时候他能省那么万把千块吧。但从新手变成老司机，必须有一个漫长的学习过程。你这个过程对惰性强的人来说呢，绝对算不上有多愉快。而且呢，有很多人就算学会开手动挡，其实也没有多大用处，因为本身手动挡它是越来越少。总之呢，我是手动控我驾驶手动挡呢和钱没有半毛钱关系。开了10几年车呢，我最不愿意的就是开这种自动挡无论什么自动挡我都不愿意开。所以说呢，我切身体会的认为呢，手动挡的变速逻辑比这个自动挡
更加清晰、更可控，对地形的适应力、动力输出的功率，都比这个自动挡更加这个科学啊，可以说更加合理。论舒适性呢，自我感觉啊，开了10几年手动挡，感觉比自动挡呢一点都不差，品质上手动挡维护成本还更低呢。无论去高原还是说走平川，都无所顾忌，一往直前。缺点上就是新手和这个车的磨合需要相当一段时间才能适应。我本身拿到驾照后买的第一辆手动挡，就磨合了将近1年半，才勉强达到侧人合一的境界。也不能说达到了啊，只能说小有所成。尽管开了10几年手动挡了，但我感觉至今偶尔在驾驶技术方面呢，还能偶尔有所提升。所以手动挡的魅力真的是非常非常大。就算让我再次选择呢，我依然选择的是手动挡，而不会是自动挡。好了，谢谢大家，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今天呢就说到这里，我们下期见。还是戴上耳机说话清晰啊。